放咗工你仲要扑佢街市度买餸啦、煮饭啦、洗碗啦、洗衫啦、洗碟啦，一脚踢。得闲咧仲要应酬你呢个代少爷同你掹掹啊！哦，系，我系梁欢，我有个好老婆同埋两个好朋友。咧，肥肥矮矮嘅就系 Q 太郎，衰衰格格嗰个就大蛊惑啦。我同我老婆个电脑嘅命运都系一样，系要嚟俾佢打嘅。故事系由分居开始嘅。有几多分噶啦？只要你两个有签个名，我有签个名，我搞掂噶啦。系争在我啲亲戚朋友观礼嘅咋 ？Q， 加掉，唔关我事噶。阿欢啊，你女朋友叫咩名话？从前一起你我分界，始终我俩所走的方向有偏差。爸，我有个愚蠢嘅问题要问你。我是问啊，你爱唔爱我啊？啊，要谂嘅。OK， 你再问过。你爱唔爱我？爱。你谂都唔谂就答人噶。情太真，情也太虚假。昨日有你，偏不与你相依。人太狠，人却太痴心。话别了你，心境挂牵。我从来都未试过俾人掟噶。从前一起，好瘀啊！咁我哋以前咧，以前点同？以前系我掟你啊嘛。计我话咧，趁你而家后生，仲未曾巢皮咧，就出去沟仔。啊，沟仔？系啊。分？做咩你？我捉紧货。你唔好埋嚟啊！再埋嚟，我对你唔客气噶。你头先又对我好客气咩？太过分啦！我梁欢唔会俾你睇死嘅，只戒指都未除啊，点揾第二春啊？你嗰只咧？除咗好耐。奉劝各位年轻貌美的女士，提防小男人，因为我们其实是大男人来的。